这个京剧呀，是咱们国家一个很有代表性的剧种。对，所以大家都喜欢看。我这个人对京剧就很有研究啊。那么您是唱哪工的？我呀，生旦净末丑，神仙老虎狗，文武昆乱全能来，拉木打琴扫后台。嘿，你全行啊？谈不上全行，反正咱们是个多面手。那么今天咱们两个人合演一出怎么样？好啊，咱们两个人演唱哪出啊？咱们唱一出武松打虎。武松打虎，哎，您扮演谁？我扮演武松啊。我呢？你不是多面手吗？啊，你来个一杆四。一杆四，前面的九宝啊，中间的虎形猎户，最后你再赶个阳谷县令，怎么样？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咱把桌子往后抬。哦，分出表演区来。哎，我武松上场。你给我打家伙，您请。蹦嘟逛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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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逛哒，扛死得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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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空来矿一拆的矿，离别了柴家庄，江环故里，为兄长那骨头但愿配心，提哨棒绕家一乡，哒哒家乡来奔呐、啊！好酒啊！这位没吃饭呢，是怎么着？空嘞筐，一拆的筐，二斤酒吧。你得叫我客官。哦，你客官。哎，那我主官。我是武松。我肉松。那我是松花。我是小肚。别唱了。你这出戏跟谁学的呀？那您这出戏是跟谁学的？我跟京剧表演艺术家李万春先生学的。哦，咱俩差不多。你跟谁学的呀？李谷一。嗨，你得问客官您喝酒吗？客官您是喝酒吗？臣是，请到里边。哎呦，是，抗拆，抗拆，拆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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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客官，您想用点什么呀？俺要饮酒。饮酒，臣是不卖。什么毛病这位？难道怕俺五天不成、啊、你来看、嗯、俺这里有三岁的银两。哦，银子，真是。有外汇券吗？啊，这武松能有外汇券吗？你得说戏词儿。客官您有所不知啊，如今在景阳岗之上出现了一只老鼠。这哦，耗子呀。对了，是一只老虎。对了，出现了一只老虎啊。有虎怕他出身，俺这里有哨棒，岂能容他？我的客官爷爷，这只老虎您可打不打？为什么？他厉害呀。怎见得？怎见得？就拿您来说吧，还不够他来顿夜宵的呢。那就更应该将他吃掉。客官，这多一事可不如少一事啊。说心眼里的去了。朕朕岂有此理、嗯、既然这样刚吃了猛虎伤人，俺、嗯、要肚皮几杯酒，多尊几分力量，是倘若上得岗去江湖大死，俺要与人民怎么着吃海烟。这位也下斗机灵。酒报，有你就报酒来吃。抬抬起抬起抬抬抬抬起抬起抬抬抬抬起抬起抬抬抬抬抬抬
不送喝啤酒的吗？您打算喝什么酒？我得喝白酒。喝白酒，我们这可有个规矩。什么规矩？得搭菜。搭菜？对呀。搭什么菜呀？五斤花生豆，十斤橡皮鱼。这菜比酒贵。好，给您别喝呀。不要这样啰嗦，是快将上等好酒取来。好酒少了不卖，起码三升。为什么？这叫三升不过岗。哎，是三碗不过岗。我们这儿就按升卖。你打算把我灌醉了是怎么着？醉了好啊，省得您上山打虎去了。你怎么老怕我打虎啊？客官您不知道，我们这儿有县里的告示一张，拿来我看。客官请看呐。吃人大家留神，不可妄动违者发音，这就算对了。这乃胡言乱语。哎，你怎么把它给撕了？你看看这。那您就快喝吧。好、啊、待俺同发音。怎么着？一声。这多别扭啊。喝下去就不别扭了。他也喝不了这么多酒，我稍微的来点蹭酒的呢。干了！哎呀，客官爷，我再给你打一声，怎么样？金宝，俺要走了。客官，山上可有虎啊？金宝，有。俺此番到了揭阳岗，当真遇见猛虎，俺再回到你这酒店来。怎么着？您到了揭阳岗之上，看见这只老虎，您再回来。真是。对了，您也回来了，老虎也跟来了。哎，这唬不了您，还唬不了我吗？是不是？不真是此谋，俺也不再回来了。哎呀，回来不回来，我不管您。那本县有指示，山上有虎，不许单人通行。多少人方能成行？凑一个连才能走呢。啊！武装护送，您还得给俩护送钱。正拿老虎赚钱呢。怎么着您呢？这么些人，放哪儿住啊？景阳岗大酒店。大酒店背有高间。高间那真是光线好，木板地，细丝软床，花墙壁，鸭绒枕头，丝绒被，药箱，洗澡有淋浴，电话，沙发，收音机，打开彩电能看戏，是冬天有电扇，夏天有暖气。哎啊，我热死了。不不不，夏天有电扇，冬天有暖气。哎，这还差不多。那您就住下吧。俺要走了。怎么着？您当真要走？当真要走？果然要走？果然要走？嘿嘿，那咱就白的姑了。啊？什么叫白的姑？走你！动动腰，动动腰，动动腰。我是东东三，我是东东三。哦，他这还有电台呢。听见了回答，有个打虎之人正向你处流窜，望你严加防范。这倒好，不防老虎，防武松。老虎一玩完，咱们就没法再赚钱。哦，他们够着呢。听见了回答。行了，别喊了，别喊了，别喊了。啊、您这老虎该上了。打一轮，等巴得龙仓龙仓也得仓。哎呀，今儿我又起晚了，这个他还真能睡。哎，这家伙够肥的啊。嗯，他嘀咕什么呢？看这意思，一顿还吃不了。
没关系，剩下的还放我那冰箱里啊。这老虎他们家也电气化了。慢着，看这大汉身体健壮，手拿烧棒，又粗又胖，脑门倍儿亮，还会赶折呢。哎呀，别吃不了他再给我揍了。有了。Hello， good morning。 哦，外国老虎啊。您放心，只要您不打我，我绝不吃您。一回生两回熟，咱们来个和平共处怎么样啊，哥们儿？哥们儿，打我打。暂停。哎，怎么回事？你这家伙怎么不开面啊你？嗯，你要打我就得吃你，不吃你也对不起保护我这帮弟兄。哦，他们一手是来吧，我打。撑前撑，降降降，当唱前不唱前，唱前前前前前。你怎么又活了，武松？你打死我也成为不了英雄。怎么？因为你破坏了生态平衡。行了行了，您这猎户该上了。那您再来个收视吧。唱切切切切切切切。电话接到了，我急忙往这儿跑呢，别打了。嗯，怎么了？这个老虎他骂你了。五五幺，他偷你东西了。五五幺，他第三者插足了。哎啊，哦，这老虎还伸腿呢。啊，一五幺，那你凭嘛打他呢？只因猛虎吃人。废话，老虎饿了不吃人，吃嘛呀？啊，俺看出来了，你这是想出风头，想当先进，想当英模。你想，你想啊？俺想什么？想起来再说吧。嘿，他没谱。告诉你说，这只虎谁都不许摸。俺已经将他打死了。死了！哎呀，我的妈妈，我来晚了，我的虎啊！什么味儿？你哭什么呀？老虎一死，俺们就失业了。失业了？你可知不道啊？自从来了这只虎啊，俺们这些人算有了饭丸子了。嗯。县里级上级打了报告，拨了专款，月月领工资，天天拿补助，每天上班就看着这只虎，站累了坐着，坐累了蹲着，蹲累了跪着，跪累了躺着，躺累了趴着，趴累了拿大顶。嘿，纯粹饱饭撑的。撑的呀。嘿，嘿嘿，走着。哎。你这是做甚呢？阳谷县接俺打官司。哼，想俺武松连活都不怕，还怕警官？少说废话，走着。给我打虎打出篓子来了。走着走着走着。稀里哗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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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稀里哗啦。给我锁上了。到了到了到了，我击鼓去。去吧。咚咚咚，这鼓怎么这味儿啊？打漏了。谁让你使那么大劲来了？这骨质处理的呢。是啊，您这支线该上了。好，我就把你打架吧。好。抬抬起，抬起，抬抬，抬抬起，抬起，抬抬，抬抬起，抬起，抬抬。昨日，昨日做了个南柯梦，满头大汗，心翻腾，左眼睛跳，右眼睛蹦，恐怕今天出事情，出事情。抬抬起，抬起，抬抬，抬抬起，抬起，抬抬，抬抬起，抬起个灯台。你是何人呐？小人姓吴，敏松。猎户因何撞到于你？只因这样当猛虎伤人，被小人打死了。你待怎讲？被小人打死。您至于这么着急吗？你知吗？这只虎是我们县里的摇钱树啊！摇钱树。有了这只虎，上级年年发给虎灾救区灾区补助，防虎看校。县里指着老虎吃。再者说，这只虎是老爷我的聚宝盆。聚
宝盆。老爷，我是景阳岗大酒店的名誉董事长。哦，感觉他是后台。送你可知罪？是要忍何罪之忧？你且听了。你说吧。送你做事无道理，路过本县你破坏规矩，吃醉酒大胆闯进去，将我那虎爷他置于死地，那老虎与我有情谊，他的啦，他没有招你，没有惹你，没有吃你，没有要你，没有上你，没有害你，老十八阿娇二四爷死的去。为了县里经济利益，你给我头戴虎帽，塞插虎须，扣完虎牙，身披虎皮，一件一件，一件一件，件件打扮齐，押上山去把老虎代替。你若是不义，哐这么样啊？哈哈，你就给我下个小老虎啊，我就饶不了你。去你的吧！